这活太难干了哈，干了一半突然间下雨了哈，大家突然间全跑下去了。因为我这个 Skyfold 上面有一个 plywood 哈，可以挡雨，所以说我就不往下跑了哈。因为下面的话也无法挡雨哈，你还不如就躲在这 plywood 等一会儿啊，等一会儿就好了。啊，这是那个 Formwork 的大老板啊，也是雨再大，这个人再湿，这个劲枪也得先拿回来啊。所以说，刚才没有把那个大家跑的那狼狈的那一幕拍下来哈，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哈，在钢筋上哇哇哇哇往下跑的那种感觉啊。construction 很难干哈，大家都想往前赶，因为一天的利息呢就是4-5千块钱，然后呢我说呢你可以申请那个 EOT 嘛，就是说因为下雨天气的原因可以延迟1天，这样的话银行就不扣你利息哈。但是出于他们某种原因哈，他们也没有给我解释清楚，可能是为了就是说更好的贷款吧，可能也是就是说如果你 EOT 太多了，银行那边可能会放贷的时候会刁难你，可能是这个原因，我猜测的哈。所以说大部分 builder 都不申请 EOT 哈，所以说也就这么就是能干就干哈，下雨也干哈。但问题也是你让工人来的话，一天也是500刀哈，这个下雨只能干一半的活也是500刀哈，甚至工人还在 complain 不高兴对吧？钱你还得照付，所以说 construction 有的时候室外的活真的非常难干哈，非常难干。